妈，哎，哟，俺儿来了。妈，吃晚饭了没有？吃饭了，你吃了没有？该吃晚饭了。我跟你说呀，妈，这和我看不成了。干2天啊，喊2天奶奶，一直是喊奶奶的。我喝点睡觉，黑喊奶奶都不给俺睡，这回中。跟奶奶说呀，爹。咦，俺喝啥奶奶了？亲戚奶奶。亲戚奶奶，亲戚奶奶。你们很想奶奶了，不是？哎呦，俺喝真去。这回来了吧，叫搁布丁拿点像纸尿裤，拿点纸尿裤也没有了，不是？你看这布丁纸尿裤要用完了，不是做纸尿裤？你看这布丁从出生都也穿到这样。哎呀，小橙子、小果冻都穿在这上扔。咱家开没有了，叫2盒穿吧，中不中？中，让2盒穿吧。这家那后面都全做纸尿裤，你看。这个昨天刚开口还没有俺这几穿的。哦，这纸尿裤都太好，里面透气孔呀也真透气。月，在家小孩们的纸尿裤，你们看它穿上不累嘟嘟，也不卡屁屁，最主要的它还是个超薄的，夏天穿上它也不闷热。你看上面如果说个留一个大孔呀，透气性也好，也不会闷和的屁屁，它也不会红屁屁啊。那这也是可柔软的，而且它还是高压设计的，是不是？也不会说勒在咋回事了。这个纸尿裤也是老好好的，这也不会1年多了，喝点水也不会漏尿的啊。大家放心去拍吧，和这穿上很舒服。俺3个和都是从小穿这个氧气水的纸尿裤长大了啊。这期的话一箱的话是79.9块啊，现在有活动啊，59块9拍一到拍一发2听啊。哟，还真划算呀，月。拍一发2听，好几十平了。真是的。这个时候那买纸尿裤的780一兜。那咱俩都合着用好长时间了啊，太划算了。这个可以给宝宝的尺码自己去拍啊。月，那个马上上那个事，我就先生跟你开喝，白天可爱，喝些你可晚喝啊。中，你看布丁都开心的啊。那个到那给他们煮点饭吃着，喝些他都年轻，叫他们都晚喝，中不中？中啊，怎么样？哎呀，多回笑哦，真好啊。